今天我们来讲《汤姆·索亚历险记》的最后一章，富人哈克加入强盗帮。汤姆和哈克两人意外地发了横财，这下轰动了圣彼得堡这个偏僻的小村镇。现在镇上每间闹鬼的屋子都被掘地三尺，当然他们绝不会有汤姆和哈克那么好的运气。而且这两个孩子的一举一动都被认为意义重大，当地的报纸还刊登了他们的小传。如今这两个孩子走到哪儿，羡慕的眼光就跟到哪儿。道格拉斯寡妇把哈克的钱拿出去按六分利息放债，波利姨妈委托撒切尔法官以同样的利息把汤姆的钱也拿出去放债。这样一来，汤姆和哈克每天都能收获一块银元。要知道，当时一个住读生一个礼拜的生活费也不过一元两角五分钱，所以说这两个孩子彻底发财了。在收获巨大财富的同时，汤姆还赢得了全镇人的尊重，大家都认为他是一个充满正义感、勇敢而又聪明的好孩子。撒切尔法官也十分器重汤姆，他说一个平庸的孩子是不可能把他的女儿从山洞里救出来的。此外，贝奇还把汤姆在学校里替他受过的事情告诉了爸爸。法官显然很感动，他情绪激动地说，那个谎是高尚的，他是慷慨的、宽宏大量的谎话。贝奇以前从没见过父亲这样赞美过一个人，他直接跑去找汤姆，把这件事情告诉了他。撒切尔法官希望汤姆以后成为一名大律师，或者是著名的军人。他说打算安排汤姆进国家军事学院，然后再到最好的法学院接受教育，这样将来随便当律师、做军人，或是身兼两职都行。哈克贝利有了钱，又归道格拉斯寡妇监护，他就这样被拖入了社交圈子。在旁人眼里，哈克贝利就是从地狱直接进入了天堂，但哈克本人却不这样认为，他还是喜欢过自由自在的生活，现在这样的生活让他感到十分痛苦。三个星期过后，哈克突然不见了，道格拉斯寡妇急得要命，找了整整两天两夜。汤姆挺聪明，第三天一早，他在破旧的屠宰场后面的几只旧空桶中发现了哈克。只见他邋遢不堪，蓬头垢面，身上穿着那套破衣服。汤姆把他撵出来，告诉他已经惹麻烦了，要他赶紧回家。哈克发愁地说，我知道那种生活是人人都羡慕的，不过真的不适合我，我不习惯。尽管寡妇待我非常好，可是我受不了那一套，每天都得按时起床，头发还得梳得一丝不乱。况且学校快要开学了，不跑的话就得去上学，我怎么受得了呢？请你到寡妇那儿替我辞个别吧。这可不太好，你如果稍微多试几天，你就会喜欢那种生活的，我们大家都是这样啊。汤姆听了哈克说的这些烦恼之后，真是又好气又好笑。哦，不不不，我不干，我不要当富人，我喜欢森林、河流和那些大木桶，我绝不离开这些东西。真是倒霉，刚弄了几条枪，找到了山洞，我准备继续去当强盗，却偏偏碰上了这种事情，真让人扫兴。汤姆瞅到了机会，说道，喂，哈克，富了也能当强盗啊？啊，真的吗？你说的话是真的吗，汤姆？我听人说，富人做这些事情就会被人瞧不起的。当然了，就像我人坐在这儿一样，千真万确。不过，我不接受不体面的人入伙，哈克。哈克的高兴劲儿一下子就被打消了。不让我入伙？你不是让我当过海盗吗？那是两码事儿。总的来说，强盗比海盗格调要高。在许多国家，强盗算是贵族当中的体面人，都是些公爵之类的人物。汤姆，
你一直对我很好，你不会不让我入伙。哈克，我不会那么做的，可是别人会怎么说呢？他们会不屑一顾地说，瞧啊，汤姆索亚那帮乌合之众全是些低贱的人。这可是指你呀，哈克，你不会喜欢他们这么说你的，我也不喜欢。哈克沉默了一会儿，他想了好久，最后说，好吧，我听你的，我再回到寡妇家里应付一个月，看能不能适应那种生活。不过汤姆，你会让我入伙的，对吗？哼，好吧，哈克，一言为定。走吧，老伙计，我去跟寡妇求情，让她对你宽松一些。你答应了，汤姆，这太好了。在这些难事上，她要是能宽容一些，我就可以背地里抽烟。那你打算什么时候结伙当强盗呢？哦，这就干，把孩子们集中起来，也许今天晚上就举行入伙仪式呢。什么叫入伙仪式？就是发誓相互帮忙，永不泄密，就是被剁成肉酱也不能泄密。如果有人伤害了你，就把他全家通通干掉。啊，这个有意思，汤姆。对呀，我也觉得很好玩。入伙仪式得在半夜举行，还要选在最偏僻最恐怖的地方，闹鬼的房子最好。可是现在全被拆了，还要对着棺材发誓，咬破指头签名呢。哼，这才有点像真的呢，这比当海盗要强一万倍。汤姆，我到死都要跟寡妇在一起了，我要是成了一名了不起的强盗，人人都会谈到我。那么我想他会为自己把我从困境中解救出来而得意的。汤姆忍不住笑了起来。哈克，你想的太多了，我们一定会干出一番业绩的。哈克也笑了起来，两个好伙伴眼神里充满了坚毅。也许不久以后，我们的小英雄汤姆索亚就会给我们带来他的好消息了。Shudders, fears, and then sways free. If it should fade when the summer's through, she'll bloom again when spring shines through. When love is young.Then love is fine, just like a gem. When first it's new, but love grows old and waxes cold and fades away like the morning dew.
not see, nor do I have light wings to fly.